低压验电器的使用。低压验电器又称为电笔，用于区别象线与零线，区别电压高低，区别直流电与交流电，区别直流电的正负极性，识别象线碰壳等。使用时，手指触及其尾部金属体，奶管背光朝向使用者，以便验电时观察奶管辉光情况。当背侧带电体与大地之间的电位差超过60伏时，用电笔测试带电体，电笔中的奶管就会发光。低压验电器电压测试范围是60到500伏。像握笔写字一样的握住电笔是错误的。